你是铁鞭的什么人啊？他女儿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他让你来杀我的？不是，我想也不是。你爹认为我坠入苦海，千方百计想来救我呢，怎么可能让你来杀我呢？狐狸精！ 都是你勾引我爹，对，我就是来杀你的。怎么样？我劝你还是快走吧，日本人就要来了。你放心吧，日本人不会来。是不是祖寿把日本人拦下来了？陈祖寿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你真以为他拦得住日本人啊？我今天来不是来跟你扯闲篇的。 我是来警告你，管好你自己，少出去勾搭男人，否则我会让你死得很难看的，狐狸精。看你这身打扮，应该有一身好武艺吧？我以为你是巾帼英豪呢，没想到也就那么回事。你把话你给我说清楚了，铁姑娘。 是不是在你眼里，像我们这样的女人，就是活该被千刀万剐呀？没错，我是婊子，可我没求着别人来嫖我呀。有些男人家有娇妻，却偏偏爱到这儿来找我们这样的女人，你说，是男人的错还是女人的错呀？男人管不住自己。 把自己的过错推给我们女人，这也就罢了。可你是女人啊，你怎么跟男人有一样的想法呀？你少跟我花言巧语的啊！你别以为我会信你。信不信在你，说不说在我。你爹待我是不错，可是跟我山盟海誓的男人没有一千也有八百，在我眼里。 你爹和那些甜言蜜语的嫖客，没什么区别。你说谁嫖客呢？你才是嫖客，你是那个。我是哪个呀？婊子啊！没事儿，说出来呗。你都要杀我了，骂我几句怕什么呀？我就是有一点弄不明白呀。你不明白什么呀？ 你看我这都要嫁人了，跟你爹也没什么瓜葛了，怎么突然想起要来杀我了？你别以为你要嫁人了，你勾搭我爹这事儿，我就不跟你算账了。你爹捧着钱来找我，我从来没找过你爹，你爹不知道跟我说了多少次甜言蜜语，我一次都没说过。你说，是你爹勾搭我，还是我勾引你爹啊？ 行了，快动手吧。要杀要剐随便你，只是我顾全烟花办事，没想到会死在一个恩客女儿的手里。也许这就是我的报应吧。你能不能不要勾引我爹了？你答应我，我就不杀你。 什么意思啊？这样，你回去跟你爹说，我顾仙这辈子都不想再见到他了。真的？嗯。好，这还像句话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有事冲我来。 这是我侄女，让她先走。谁是你侄女？你要护着我，我都要杀你了。什么杀不杀的？小孩开玩笑呢，别当真。你们是什么人啊？你还问人家是什么人？这都是你的救命恩人，要不是他们，日本人早把你活吃了。
哎，陈夫人不必多礼，我们都是陈长官的朋友。陈夫人，今天是你的大喜的日子，打扰了。顾先感谢恩人救命之恩，必当涌泉相报。陈夫人，铁姑娘不懂事儿，打扰你了。我怎么不懂事儿了？顾安没把她怎么样？有些道理，她以后会懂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 行了，铁莲花，鬼子马上封城了，咱们不能再耽搁，得马上撤了。顾仙再谢恩人，不谢不谢，走吧。哎呀，爹，人家顾仙心里根本就没有你，人都嫁人了，你别惦记了。不是你别跟着搅和行不行？我搅和，人家顾仙心里压根儿就没你。 我看你才少搅和呢，你！不，你少说两句行不行？哎，嘴硬是吧？顾仙这原话要不要学给你听一听啊？说啥？你老人家听好了，顾仙亲口对我说的：“你爹要是问起我，就告诉他，我一眼都不想再见到他了。”听到没有？人家一眼都不想见到你了，爹。 你这在那编吧，顾仙对我那是情深意重，他怎么可能不想见我呢？我编，行爹，本来人家有句话我都不想告诉你，现在我也不怕你知道。那你说呀，说啥？顾仙说了，你爹呀待我是不错，不过呢，像我山盟海誓过的男人，没有一千也有八百了，在我心里呀，你爹就和那些甜言蜜语的嫖客，也没什么差别。爹，你听听，你在人心里，你就是个那个啥。不可能，顾仙对我绝不会这么绝情。你真当人家对你有情是吧？ 人家要对你有情的话，人家干嘛不嫁给你啊？铁大当家的，我插一句啊，缘分这种事儿啊，不能强求，你也别太往心里去了啊。去他娘的缘分吧！我就是不服，你说我哪一点比陈祖寿差？那铁大当家的，你可比他强多了，他是汉奸，您是抗日英雄啊，就冲这一点，你也比他强千倍万倍。不过铁大当家的，现在已经这样了，男子汉大丈夫。 拿得起，放得下。哎，你这话我愿意听。我再差，我也不卖祖宗，不卖国。这事儿就这么算了，不跟铁边合作，暴动的事儿可就悬了。说不定会让鬼子给灭了。我这不是回田家村吗？回田家村跟这事儿有什么关系？回去劝劝李医生，看看他能不能顾全大局，暂时认一下这个地。 哎，你刚才跟铁边可不是这么说的。哎，看来他真生气了。泥人还有三分火性呢。爹，你老这么折腾，人家没跟你翻脸就不错了。我要不是为了留下来说你两句，我就跟他们走了。那武忠义的气度他不应该这么小啊，我就是想多跟他商量商量罢了。 那一点便宜不占，你那嫁妆咋办？你别惦记我嫁妆了，你先想想鬼子来占矿了，咱们怎么办吧？莲花，那武忠义真没有商量余地了，这小鬼子要来了，你爹可就真傻眼了。后悔了？活该。 下台阶的机会都不给呀！铁边这个人你不是不知道，给他根杆他就往上爬，我可不敢答应他什么事儿了。只能回去先做做李医生工作，然后见机行事。姓武的，你别怪我老说你，你自己说，你有时候是不是挺不要脸的？说什么呢？
你怎么又来了？什么叫我又来了呀？这亏我还想着我爹没帮上忙啊，我还得帮你们点忙。这怎么着？这埋怨上我了？哎呦，大小姐，那您能帮上我们什么忙啊？你说说你这个人啊，刚才我巴巴赶来，你理都不理我。这一听说我能帮上忙，立马嘴脸就变了。这你就是个变色龙，我跟你说。我不是以为你在矿区吗？没想到你这么快就赶来。我留下来那是为了骂我爹。骂完了我就想啊，这对矿区我肯定比你们熟啊。我一直在发愁，矿区除了铁大当家的，找不到可靠的人联络。万一找一个和鬼子一个鼻孔出气的，反而麻烦了。啊？这像我爹那样的，那还叫可靠的人呢？当然了，鬼子来了中国以后，打着各种算盘的人多了去了。你爹肯打鬼子，就是靠得住的人。他虽然油滑点，爱占便宜，但是大街上站得住。我还以为像我爹那样爱拖后腿的就已经够呛了，原来在你们心里也是条好汉啊！哎呦，我的大小姐，这人呐，没有十全十美的。就拿他姓武的来说，你看鬼点子多，满肚子花花肠子。他要是当土匪，也是个武大当家的，你爹啊根本排不上。有没有正事儿了？怎么又扯上我了？我这不是给大小姐提个醒吗？让他看清楚你到底是什么人呢？我看吕秀文说的没错，你呀，就是一肚子花花肠子。行了，赶路吧。哎，武忠义，武忠义，我跟你说矿区的事儿呢。哎呀，你等等我！你一个都不认识，你凭啥说不成？你针对我是吧？我没那个意思。联合暴动是一件机密的大事，我相信铁姑娘说的这几个人，他们都是英雄好汉，可是听起来这几个人性格耿直，万一管不住嘴，消息透露了出去，计划失败了不说，还会连累很多人。还有，联合暴动不是联合几个矿主就可以的，是要把大部分矿主全都联合起来，那才能成。这些人大部分都是老油条了，我看只有铁鞭出面挑这个头。他有威望，有实力，也算得上是老谋深算，跟着这样一个人举事，相信所有的人都能信服他。如果跟着铁姑娘说的那几个人，他们不能服众，反而大部分人都会持观望态度。我认为李医生说的有道理，分析得很透彻。这个也不行，那个也不行，那你们倒是想个办法。我去找铁鞭，我跟他说让他来挑这个头。李医生，要是你心里实在过不了这道梁子，我们再想想别的办法。要是有更好的办法，我也不愿意这么选。来的路上啊，我还跟吕修文说，我说我回来做做李医生工作，看看李医生能不能顾全大局。吕修文还说我不要脸。怎么样，武忠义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啊，矿区暴动的事儿当然是铁大当家的最合适。我是真担心李医生不同意，没想到李医生主动把这件事给揽下来了。所以我说你这个人不要脸嘛，人家李医生主动站出来了，你又在这说便宜话。你们商量一下后面的计划吧，我想一个人待一会儿。站住！在矿上的时候让你改口叫个爹，你怎么都不答应，轮到我出主意你就愿意了。你不是针对我，你是什么呀？我没有针对你的意思，我也不想跟你争什么。为了让铁鞭出头，我只叫他一声爹，以后跟他毫无瓜葛。你可以当没有我这个姐姐，我也从来都不认为自己是铁家的人，以前不是，以后也不是。哎，你回来，你铁姑娘坐下，你让李医生冷静冷静。你就知道护着他。你铁姑娘，你从小有铁大当家的疼你，有爹有娘，你
想想李医生，这些年他和他娘是怎么过来的？那也怨不到我头上。是怨不到你头上，可是将心比心，设身处地的，你也为他想想。现在心里最难受的恐怕就是他了，让他静静吧。枪啊，带起来！哎，这我可是良民啊，太君，我就在这矿区上干活，我是良民，不信你可以去问问。带着走，太君，我真的是良民呐。太君辛苦，太君有何贵干？我们前来清查八路。现在立刻把人集合起来，你要感觉谁可疑，可以立刻枪毙，我们绝不放弃。静和，静和，都快点过来，那边的。这个，这个，还有这两个，还有这个。太君，您看您想够了没有啊？我们这还得干活呢。这个带走。我是冤枉的，我是良民的，冤枉我。还有这几个都带走。太君，我们可是良民的，太君，你要是嫌人少可以继续找，使劲找，但是我可是担当的良民。都关起来。顾仙儿已经嫁给我了，再说我也是明媒正娶啊，你嘴里少不干不净的。你要敢对她不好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。顾仙儿和我从今往后那是两口子的事儿，跟你八竿子打不着啊。让开。你我他妈招你惹你了？你个老混蛋！谁混蛋？那谁呀？怎么在打架呀？过去看看。这个
个王八蛋！你个老混蛋！你个老混蛋！铁矿主，陈长官，梁飞玩什么呢？那么好玩？不是兄弟，我本来是找你有事儿的，没想到遇上这个老疯狗，张口就咬人。铁矿主来这儿干什么呢？我在这路过，我看见这个汉奸，我就想揍他一顿，替中国人出出气。你是，请动。两位起来说话吧。你放手，你放手，你不放手我怎么放？你先放，哎，你先放，我不放，你放开。你看，两位年龄加起来都100多岁了，也都是有身份的人，这么打架打成这样好看吗？起来说话吧。你放开，你放开，你先放，你先放，你不放我怎么放？那你不放我怎么放？我这样这样这样，我做个公道人，我数到三。两位一起撒手，好不好？好，一、二、三。这么好东西，陈长官找我有事儿。哦，那我们上旁边说去。你等着。陈长官，哎，就这说吧，什么事儿？啊，日本人要有大行动。什么行动？全是因为孙四儿被杀的事儿，他们认为是八路军干的，于是就全城搜捕八路军，说是一定要抓到可疑分子，其实就是胡乱的抓人，抓了不少啊，都关到了矿上的中心炮楼，而且还下了挑战书，挑战你们八路军，如果你们不迎战，他们就把抓来的这些人全部杀掉啊。都抓了些什么人？大概有多少人？主要是一些矿工，还有矿上的一些监工，另外还抓了一些老百姓，怎么着也得有180人吧。这两天一直还在抓呢，说是要一直抓下去啊。谢谢陈长官把这个消息透露给我。哎，我这不也是为了还你当初那个人情吗？哎，兄弟，我多问一句，兄弟在这队伍里能说上话吗？陈长官问这个什么意思？日本人一直在说这附近有一支八路军的主力，我也不知道兄弟在这里能做多大的主啊。陈长官为什么要问这个？这次带头抓人的是那个日本人仲元。你是想报仇来着？这也不全是为了报仇，我主要是怕那个家伙再来骚扰我们家顾仙儿。鬼子这是布下了陷阱，就等我们踩进去。不过有陈长官帮忙，这事儿就好办了。我们可以通过陈长官知道鬼子的虚实。要是你们行动的话，能不能帮我把这个仲元干掉？仲元连同那些鬼子都是侵略中国的恶狼，我们是必须要把他们干掉的。如果有用得着陈长官帮忙的地方，兄弟明白。只要我能打听得到消息，一定会及时送回来。不管你们行动不行动，我一定想方设法把消息送回来。那我就先谢谢陈长官了。哎，我老往这边跑，不太合适。哦，过两天我派信得过的兄弟过来和你联系。今天找你来呢，就是想打上招呼，免得发生误会。以后只要大家把暗号约好，你尽管派你信得过的人过来找我。哎，那个，这铁鞭怎么会在这儿呢？哦，你放心，铁鞭虽然不是八路军，但他也绝对不是和鬼子一条心的。啊，那我就放心了啊，兄弟，我就告辞了。好啊，对了，药我存了一批，只是不方便带过来啊。那这样，明天我派人去取，连同陈长官的那份一并送到府上。我那份就不用提了啊，就当是感谢兄弟们帮我救了顾仙儿了。要是你们八路军能帮我除掉仲元，那我就更谢谢兄弟们了。好，
那告辞。哎，好。你说，咱就想想，咱们中国人的东西，小鬼子说抢就抢，咱们中国人，小鬼子说啥就啥，凭什么呀？这是在中国地盘，这不就是强盗和畜生吗？但凡有一点军心的中国人，谁不气愤？以前我做的事儿啊，有些不地道，对不起大家了。但是从今往后，只要提大小鬼子，没二话，我就干。吴队长，你不是说要组织矿工暴动吗？这个事儿我还真想了。现在矿上有许多矿工，还有矿主，对小鬼子那是恨之入骨。现在就差领头了。如果你八路挑这个头，我去联系，肯定把这帮人给你拘起来。我就不相信，中国人这么多，比小鬼子多百倍还不止吧？不是，只要咱们团结一心，我就不相信打不败小鬼子。爹，你受啥刺激了？这杀手转性子了，是不是我把你给骂醒了？你呀，还不了解你爹。打小鬼子，我含糊过吗？就矿上那些矿主被那个小鬼子欺负的，敢怒不敢言。能够跟小鬼子真刀真枪干的，我不是吹呀，也就是你爹吧。队长，我爹改主意了，咱们得赶紧行动啊，省得他又变卦他。这件事儿咱们还得从长计议。啊，那你改主意了？你们这八路也说话不算话吗？铁大当家的，实不相瞒，陈祖寿他跟我说了一些矿区那边的消息。陈祖寿他是汉奸的，他的话你也信？小心他坑你。爹，干嘛老打岔呀？你让我们队长把话说完。鬼子借孙四儿被杀这件事情，在矿区和周围的村子里抓了很多人，他们把这些人说成是可疑分子，全部关到了矿区的中心炮楼里边。这几天鬼子还在抓人，他们要以这些人为人质，逼八路军应战。如果八路军不应战，他们会全部杀掉这些人质。啊，我说呢，原来你是因为这个。我说怎么我爹之前跟缩头乌龟似的，突然就变成大英雄了？原来你是为了这个，你才巴巴的往田家村赶的。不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爹还在这呢。你就是因为怕鬼子来镇守，你怕鬼子把矿给占了，要不然你口风能变这么快？我也不是全为矿。于老三被小鬼子抓了，现在生死未卜。于三哥也被鬼子抓了？啊，这不我就听到信儿，我就赶紧来找你，咱们看想想什么办法，把老三救出来呀。现在这小鬼子是越来越狠毒了。对呀，所以说咱们得打呀，这要不打的话，那八路军的脸都丢没了。九四，打他鬼儿子嘞！打你个鬼儿子！说的容易，别说就咱们这几个人，就是大部队来了，那鬼子也不是好对付的。人家找好了地方，挖好了陷阱，就等着咱们自己往里跳呢。以前都是我们打鬼子的伏击，这次鬼子布好了陷阱要打我们的埋伏，如果我们不慎一脚踩进去，有可能会全军覆没。队长，你说咋办吧？可要是不打，这么多条人命都得毁在鬼子手里。这件事儿，我们不能坐视不理。哎呀，那到底打不打嘛？倒是拿个主意啊！应战。队长，俺就知道你肯定得打。兄弟啊，你是我生平见过的头一号英雄好汉。打没问题，问题是拿什么打？打仗可不是光靠有勇气就行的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我们有三个优势。第一，于三哥在里边，他熟悉里边的情况。鬼子同时抓进去的还有几百人，都是青壮年。
如果于三哥能够联络好他们作为内应，就等于我们一下子能多出几百人，这对我们的行动非常有利。有利？吴忠义，你不好好想想，这几百号人拿什么去打？用拳头和牙齿来对抗小鬼子的枪炮和刺刀？还有，这回小鬼子故意什么人都抓，有矿工，有监工，他们本身就是对立的，你怎么保证他们就是一条心？有这么几百号人不假，没有武器，又是一盘散沙，能发挥出多大的战斗力来？于老三是老江湖了，什么人靠谱，什么人不靠谱，他心里有数。只要把消息递进去，他作为内应没问题。我们的第二个优势是陈祖寿，鬼子做梦也没想到陈祖寿会靠向我们。我们可以通过他打探到鬼子里面的虚实，而且少量的武器我们也可以想办法运进去。兄弟，你这话我就不同意。陈祖寿这个人，你还能信得过吗？他要是有骨气，他能当汉奸吗？铁大当家的，是做汉奸的有两种人：第一种人贪生怕死，第二种无利不起早，只要有利可图，他才不管跟着谁呢。陈祖寿属于第二种人，跟我们合作，他有利益可得。再说，他是个精明人，跟我们合作可以为他将来留条退路。反正我是不相信呐，你可别让他坑喽。吴队长，我们第三个优势是什么？第三个优势也是我们最大的优势。鬼子一直认为是在跟八路军的大部队作战，其实所谓的大部队只是我们这一支骑兵，所以鬼子设置的陷阱应该是针对矿区外面的大部队的。他们压根想不到我们是矿区内的暴动，是让他们内部处处开花。这么说吧，鬼子设置了一个大陷阱，针对八路军的主力，希望八路军主力从外面踩到这个陷阱里面去。但如果我们这次暴动策划成功，鬼子的窝里突然会冒出几百个人来，到时候一打起来，从他们的后方突然冒出几百个人，你们说鬼子会不会措手不及？太好了，终于可以给我老娘报仇了。铁大当家的，那些矿主的实力如何，哪些人可靠，这都需要你操心了。你记住了，咱们宁愿人少一些，也要找一些可靠的人，以免把风声泄露出去。没事，我在矿区这么多年，这个任务就交给我吧。嗯，好。陈祖寿那边会不断地传递给我们消息，我们有什么情况要及时地跟他通报一声。不过终究还是要防他一手，行动的时间和细节不能告诉他。吴队长，那我们做啥子呢？鬼子还不知道我们已经得到了消息，还会持续抓几天人。但策划暴动的事儿不是说干就干的，我们还要想办法拖延一些时间。另外，行动的细节我们还要根据情报不断地做出修正。哎呀，糟了糟了，要出事儿，要出大事儿。出啥事儿了？啊，怎么了这是？啊，没有没有，没事儿，真没事儿。祖寿，我顾仙阅人无数，你觉得你对我撒谎能逃得过我的眼睛吗？说吧，是不是做对不起我的事儿了？在外头养女人了？哎呦，仙儿，宝贝儿，我绝没有做对不起你的事儿，我这辈子只对你好啊，只对你一个人好。行啦，逗你玩呢。祖寿，我知道你有事儿，肯定是大事儿。一个男人在这世道闯荡，哪能不遇见一些要紧要命的事儿啊？你放心，你要不想说，我就不问你了。这汤你趁热喝了啊。仙儿，我是个妇道人家，伺候好自己的男人就行了。我相信自己的男人有本事，再难的坎儿，他一定能度过去的。仙儿，能娶到你，是我陈祖寿的福分呐。
叔啊，你看俺跟你说了他不在，你咋还不信俺呢？哎呀，喜妮儿，你男人到底什么时候能回来呀？我找他有急事儿啊，十万火急的事儿。叔啊，他上外头办事儿去了，啥时候回来俺也不知道呀。要不这样，等他回来，俺让他找你去。哎，别别别，千万别让他来找我，我找他，我来找他啊。可是这个时候俺也说不上啊。哎呀，那我明天再来吧。哎，喜妮，你爹，你爹。哎呀，叔啊，俺爹他已经走了。啊？不，刚才我看见你爹了，在那儿啊，就在那儿。叔啊，人都说了，这大白天撞见鬼呀，就是心里有事儿。俺前阵子也跟你似的，总觉着瞧见俺爹了，那都是心里堵的呀。不是，难道我看错了？俺爹是俺亲手葬的呀。叔啊，你能看见俺爹，那说明你们俩有缘分。俺爹他是不想在阴间待着呀。叔啊，你要再看见俺爹，你可帮俺拉住他啊，你可帮俺把他给拉回家来啊。叔啊，别别别别别，你可千万别让我再见到他啊。哎呀妈，吓死我了，我怎么还紧张上了，这怎么还出现幻觉呢？哎，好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。哎，你慢走啊，叔啊。爹，你瞎跑啥呀，多危险你知道吗？咋就那么不让人省心呢？你就老老实实在这屋子里待着不成啊？那要上茅房憋不住了吗？你上啥茅房上？昨天你就上了五回，今天上午又上了两回，你又没闹肚子，哪来那么多屎啊？哎，又不是不知道，你就想找个借口到外面溜达去。俺告诉你，今天不许上了。哎呀，这关天关地还关人拉屎放屁呀？关了可真宽呀！说不许上就不许上，服从命令。事儿了，刚才陈祖寿来找你，说有十万火急的事儿。陈祖寿，先生请坐，我这就禀告老爷。好。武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你不是有事找我吗？不是，哎呀，武先生，武大爷。现在这风声，我找你可以，你怎么能说来找我就来找我呢？我这边出大事了，日本人。祖寿，陶大少家里来客人了，怎么也不倒杯茶呀？啊，你不是？啊啊，仙儿，这位是五兄弟，自己人，自己人。嗯，陈夫人，唐突叨扰。十分冒昧，武先生，既然是自己人，您就不要客气了。我们家祖寿公务繁多，日夜操劳，最近身体也不是很好，还请武先生多多照顾。你们都是聊大事的人，我一个小女子也听不懂，那我就先告退了。陈夫人放心，陈长官精明能干，又为人实在，在下是晚辈，敬重是应当的。仙儿啊，哎，我和武兄弟还有正事要谈。你先下去休息吧。好好，那你们聊着。武先生，我先告退了。
事儿了。只有两个哨兵，把他们干掉就好办了。城里有驻扎的鬼子，不能惊动他们，被他们缠住就麻烦了。一定要速战速决。秀儿，一会儿就看你的了。又来这一套。吴忠义，你现在没我是不是不会打仗了？哎，会说日本话了不起是吧？虽然让你去冒充日本人，但是办法是咱们队长想的。打！老子是军人，靠的是堂堂正正的跟鬼子对决。不靠这些偷鸡摸狗的鬼把戏。这话听着怎么这么扎耳朵呢？这跟是不是堂堂正正没关系。反正我就是看不惯你这些阴谋诡计。兵不厌诈，能多杀鬼子，还能保住自己人的命，这就是我的招。队长，甭跟他废话了，难看出来了，他就想找机会恶心咱们。行了，准备行动。队长，可挺香啊。井上君，焼き鳥の匂いじゃない？俺もそう書いた。誰か焼いてんのか？見てみてみないか？でもスムーズに。井上君、お腹ペッてな。行ってみてくるわ。あったら持ってきてあげる。小林君、気をつけて。わかった。すぐ戻ってくる。何者だ？うちわだ。お腹空いて眠れないで焼いてみたか？ちょうど食べてみないか？小林君、誰だ？稲田君、心配ない、うちわだ。そうか。早く来て、出来たで。うまいよ。僕だ。小林君はそっちで食べてるので、僕にこれを持って行ってくれ。ああ、ありがとう。おお、いい匂いだ。焼き鳥だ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因为吃个烧鸡就把命给丢了，哪着个嘴呀！以后再也不敢馋了。想吃你们八路军也没有啊。大日本皇军指挥官要请八路军指挥官一战，人犯你可前来自取，随时恭候大驾光临。这布告写的可没什么文采啊。鬼子把布告都贴出来了，我们来一趟总得回应一下吧。怎么回应？大家都听着，已经摸清楚了。平时这个地方驻扎了50多个人，最近鬼子调兵拒布口袋镇，人少了一半。大家一定要速战速决，城里还有鬼子驻扎的大部队，尽量不要惊动他们。就是不让动枪呗。危险的时候，保证自己的安全最重要。马上就有大行动了，不要在这个时候出现伤亡。还有，万不得已和鬼子交上火，不要恋战，由三虎他们断后，其他人按计划分组行动。
跟三虎一组吗？我不跟着他，我要跟着你。铁莲花，你又不听指挥。那你让我拿换。不行，赶快回去。凭什么你老带着他不带着我？我哪儿比他差？我弄得过来。马姑娘，你得过来。やるわけないよ。まあいいんだ。再不服从指挥，以后你就不用再参加我们的战斗。不是故意的。谁的胆子这么大，杀了日本人还敢挂出来示众？营房里死的更多。刚才有胆大的进去看了，一营房的人死得干干净净，一个都没剩。大哥啊，我就住在城门附近，昨天夜里愣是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我看这日本人怕是中了什么邪了吧？死这么多人，一点响动都没有。什么中邪了？你要是不懂就别乱说，这是八路军干的。哎，大哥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哎呀，那里不是写的清清楚楚吗？哎，大哥，啊，喊不识字。你敢说说那写的什么？是，早先呢，日本人就写出了告示，要挑战八路军，结果人八路军来了，把营房的人全杀了，还留了字呢。什么字啊，大哥？八路军也没跟日本人废话，就两个字：应战。哎呀，这是太严峻了。还没有行动，
就被八路军杀了一个小队。秦太君，我问你，愤怒吗？司令官阁下，八路如此猖狂，必须为此付出惨重的代价。在这里被杀害的每一个士兵，都是我们大日本帝国的勇士。中国有句成语，以牙还牙。秦太君，你想好了怎么还击了吗？嘿，秦太君，这就是矿区布防的地图。这个区域是普通的矿洞，这个还有这两个区域，是我们给八路设下的埋伏。地图是死的，我们防守的人是活的，对抗八路也是活的。我要你斩尽杀绝，不管是普通的矿工还是八路，今后凡是跟大日本帝国对抗的中国人，一律格杀无论。嘿，当家的，你说这到底在哪儿啊？就在前面。这是武忠义画的图。哎，平时你不是说他厉害吗？这次就得按照他画的图上来。这种大事千万不能马虎。啊！还看着干什么？赶紧干呐！啊，走，走，走。急了吧？不是，你这神出鬼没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吓我一跳啊！你这干我们这行神出鬼没那叫基本功。谢谢，我可没心思跟你开玩笑啊！你让我准备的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啥时候动手啊？今天下午就动手。今天下午？这么多人参与的事儿，准备周详了就越快动手越好，免得夜长梦多。哦，行，下午就下午，你告诉我那几个地方，我都已经安排了心腹手下，官人的那个矿洞里，我特意安排了最信得过的人在那守着。这是中心炮楼那儿，是众员亲自领着日军的一个小队，我的人混不进去呀。混不进去就硬打，中心炮楼非拿下不可。有你这句话，那我就放心了。吴兄弟，你看，我帮了你这么大忙，那你答应我的事儿，你可得说到做到啊。你放心吧。今晚不光是众员，矿区里的鬼子一个都不能留下。我拉了这么多人进来，要是走漏了风声，不是害了人家吗？对对对对对，我那波心腹手下，胳膊上都缠着红布条呢。你打的时候注意点，别到时候一锅给端了。早就交代好了，一打起来，你带着你的心腹手下往矿区外面跑，等鬼子增援部队到了，你就告诉他们，不知道为什么矿区中心突然出现了八路军的主力部队，你率队拼命杀出重围前去救援。哎呀，听你这么一说，在日本人面前我算是立功了呀。你帮了我们这么大忙，总得送点功劳给你不是？啊，是是是。哎呀，那你们还要打阻击？那当然了，鬼子修得这么好的工事不好好利用一下，岂不是可惜了？啊，踏踏实实的，哎哎。多强啊！八哥，八哥不弄啊！电报室递给，式场へ行こう。報告が使わなかった。早く閣下に報告して。どうした？なんで休戦やった？攻撃してやったらが報道した。早く使わなかったへ案内して。はい、あ、こちらへ。
哪里个？嗨，攻击准备，我罗岗的全国进入，南宫罗西的，嗨。小鬼子可厉害啊，一会儿仗打起来你领着你妹妹往后躲啊，这有你爹呢。爹，人家根本就不搭理你，不是自讨没趣。不搭理我，我就不是他爹了。准备。那我不得来？行了吧，还不是武大哥教的？他教我，我不得聪明学得快吗？哎，这叫什么雷来的？这是连环雷，怎么只响了一个？哪弄错了？杜手，让小鬼子猜想其他的雷，开火！一定要全歼这些鬼子，一个也不留。就是，你们都放心，老子打鬼子是最厉害的，但是我最先冲进去。喊你们都看一下，啥子叫跑狗？冲啊！你是草包狗，你不要命的！我在这断头，吴京，给我喊你打！弟兄们，打！让你的人服从命令，马上撤退！爹，打仗就是得服从指挥，我们就五分钟。这弟兄们打得更来劲了，小。你动脑子想想，吴忠义让你布的那些雷都是摆设吗？马上撤退！哎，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这也是你的爹。铁莲花，你是不是又想违抗命令？行了，别吵了，吴京。告诉弟兄们撤，把鬼子引到林区去。弟兄们撤！
不知道武忠义控制住了炮楼没有？哎，你看，你看，得手了！弟兄们，把鬼子引过来！耳下最带，海怪，海怪，前行救济！兄弟们，杀鬼子！还有差不多40分钟，鬼子的援军就到了。有几件要紧的事情得马上办。第一，组织矿工从废弃矿井的密道里面撤退，撤退的时候要在矿井里面留下大队人马经过的痕迹。第二，设置陷阱，鬼子的援军到了，先炸死他几个再说，打打他们的锐气。第三，埋伏圈的人员赶紧就位，小鬼子给我们布了一个口袋阵，我们也给他们布一个，看谁布得更结实。设置陷阱的任务我领几个人去办。李修文，行了，你不用说了，给我留下两个人，打炮的事儿我来解决。好，矿工们得有人领着撤退。田莲花，吴大哥，我服从指挥，可是领人撤退这事儿我真不在行，我要跟你留下来。莲花，你可别逞能了，要你管。如娇，你就让他去吧，他有这个能耐，我姑娘我知道。还是爹了解我。小四川，田副队长，你没听到我，我留下来打鬼子。你胆儿那么小，你不撤退？这卢和尚，你没见过上班的，我想要重新做人。李三哥，你被关了几天，身子虚，要不然你领着矿工撤退。我不走，我得留下来出这口恶气。吴队长，领人撤退的事儿你就交给我，我那帮矿工闭着眼睛都能蒙进矿里去，这事我办。好。交给你，铁大当家的。大家都憋着狗气打鬼子，好事儿。时间不多了，抓紧行动起来，各就各位。哥，有没有办法？没事，有了。太君，你们总算是来了呀！里边什么情况啊？里边，哎，暴动了，也不知道这土八路从哪儿冒出来的，黑压压的好几百人啊！他们把里边人全都放出来了，领着他们到处杀人放火呀！红军和我们在里面拼命抵抗，战斗打得可激烈了，那死尸成片成片的呀！太君，我领着手下弟兄，一路冲杀，一路打，一路撤，这才冲到矿区外头。你看，我手下弟兄就剩这么多人了。陈三啊，你在撒谎。啊，阁下，我怎么能对你撒谎呢？我一个多小时前就接到了矿区遭到袭击的报告。你要是向我们报信，这么长时间了，怎么还在这里？哎呀，前天阁下，我这不是一路冲杀才出来的吗？我现在在这儿这观察敌情呢，您就来了吗？你们黄学军贪生怕死，这个一向我是知道的，你要是如实地向我汇报里面的情况，我不怪你临阵脱逃。前天阁下，我一定如实向太君汇报。八路兵力具体有多少？这个最少得有200人，加上放出来那些人，至少得有500-600。那些矿工没有战斗力，八路也没有那么多军火。你告诉我，中心炮楼被打下了没有？
那我突围的时候，祝元军领着他的手下同八路海的战斗呢，我这已经出来一阵子了。所以你是不知道的。我开炮了，前天阁下，开炮了！众元军肯定领着手下在同八路战斗的，重银炮库一定没有拿下来。我送精神，走，开了！哎，一锅一锅，哎，一锅。嗯，这个距离可以。一会儿小鬼子来了，轰他狗娘养的！连长，这炮真好！哎哎哎，别乱动，这刚设置好的参数。连长，你快让俺也过过炮轰鬼子的瘾呗！想过瘾呐？啊，行啊，我看你小子是块料。这样吧，以后跟我回国军，保证你过瘾，怎么样？于连长。连你现在还是俺们队长的人呢，俺们还是跟着俺们队长。哎，哎，这，赶紧准备去！咵，俺就把门给踢开了，就见那小胡子。哎，小胡子还记得是哪个吗？就那个留着人单胡，上回拿鞭子抽死过光棍那小鬼子。嘿，那小鬼子当时手里还拿着枪呢，一见老子带人闯了进去。啪就把枪扔了，咵就跪下了。这个小鬼子要说是怂起来，比他娘谁都孬种。哎，老子当时啊，就拿着枪对在他脑门上，我说：“小胡子，你他娘的也有今天啊！”我，哎，猜猜怎么着了？说呀，倒是说呀。小鬼子，当时就他娘吓尿了。哎哎，二麻子，知道自己姓什么不？杀死几个小鬼子技术员，你看把你得意的。知道老子杀了多少小鬼子吗？天明大哥，几个呀？几个？没八十，那也得有五十。多少？天明大哥，你这就是吹牛了。兄弟，俺也不是非要跟你比，何必呢？这个，哈哈，我吹牛，二麻子，那来是谁布置的？是你老哥我，是我把小鬼子引到那个中心炮楼埋伏圈，咣咣咣咣，这一顿炸，五十，我都客气了。打小鬼子不能靠枪法，你得靠头脑。那八路军五中一，那咱比不了。但咱们矿区，你老哥我也是首屈一指的抗日英雄。你杀了几个？杀了几个？你比以前的干嘛呀？那现在大伙都在一块儿了，要比就比过一会儿，看谁杀的鬼子多。耶，叫板是吧？成啊，那就比待会儿谁杀多。好啊。可别断了，鬼子的援军差不多赶到了。这个时候就让他们以为里面打得正热闹。队长，俺们这口袋阵比鬼子的靠谱多了，鬼子可能一头栽进来。咱们这个叫打狗阵。打狗阵？哎，这名字好。对，打狗。准备。得ないようですよ。队长，鬼子发现不对了。进入埋伏圈了没有？再往前走一点就是三湖布置的陷阱，那个时候打效果最好。这个鬼子的指挥官倒是精明得很。往铁桶里扔鞭炮这个土方法，稍微留点心都看得出来。不过一般人急匆匆的赶去增援，也不会看到你们的差别。这家伙比一般人冷静。既然都走到这儿了。咱们直接开打吧。对呀，打吧。鬼子都那么精了，咋还不动手啊？别急，小鬼子还没进埋伏圈呢，再等等。他
航道停止步枪啊，打吧。再等等，武忠义没动手，我们就不动手。打仗这种事儿，听武忠义的没错。是咋回事？队长为啥打俺们？这不明摆着的吗？小鬼子还没进埋伏圈，怕是看出蹊跷了。武忠义朝咱们开枪，是为了引鬼子上钩。哦，说这子弹怎么净往偏地方打？那怎么办？开枪！真打呀？你是不是傻？朝天开！咋自己人打起来了呢？要过来给听听所谓，你看，老娘在上头保佑大伯哩。这是给他送的火锅，辛苦，海哥。大当家了，鬼子越来越多，再不撤就来不及了。我看谁敢撤？松炮，谁他妈撤，老子毙他！弟兄们，鬼子上来了，上手榴弹。进攻！进攻！鬼子越来越多了，我们撤吧，咱们走吧。哎，走走走！哎哎，铁大当家那边怎么有人逃跑了呢？哎，这要是哪门八路军干？
根本就不可能让敌人冲过去，更不会有人当逃兵。我爹还在打呢，我们矿区也是有好汉的。兄弟们，是爷们儿的跟我拼了！老孙，爬向飞剑！八郎は撤退したが、なぜ突撃やめますか。八郎が何回も戦いできた。奴らの元望を用心した。そうですか。さすが閣下です。八郎情報情報で。秋儿，差不多了，准备撤退。撤？那这些炮弹怎么办？你放心吧，浪费不了。待て閣下、援軍来ました。よし、先進撃だ。先進撃行こう。早く。撤撤退。老娘你得在天司令一定要保养够。队长，其他人呢？别大当家伙已经安排他们撤了。小四川呢？对啊，小四川呢？我又跑了吧？不可能，他现在好像变了个人，打起仗来拼命的很。哎呦，坏了，这小子不会还在跟鬼子干吧？队长，我去接应他。一起去。大哥，努力鬼子，给你报仇。把大哥的跑了，现在都拜拜了。